我们那个组建了100多人的志愿者，及时的对村里进行了消杀，还有这个淤泥的路面的清理工作，保证车辆能安全返回，有路可走。村民从昨天8号已经返回不到200人了，今天9号统计已经快达到300人了。所以说大家呢，对这个重建家园，早日把这个秸秆家建起来。前天回来的，前天回来不是清理这个地面，这个是拉这个什么水泥，这泥后来清理完了就弄这个麦子，2天了就弄这个程度了。收拾收拾，你回来好那什么的，能待呀。